小心，不可能，不可能，是我不好。小狐年，你终于肯来见我了。太平王，今日看上去比春纳波的时候更英武了。小狐年真会说话呀。全因我愚笨，所以对两个妹妹疏于管教，我时常内疚，万一他们做错了什么，都应该算在我的头上。我曾经答应过你，不管你提出任何的要求，我都会尽力地满足你。你今天来是因为巫蛊里出事儿，所以记起我这句许诺了吧。他只是年幼无知，绝不会做出谋逆之事的。是吗？那你如何解释你这个年幼无知的小妹妹拿着你父亲的令牌跑到李胡的府中参与他们的谋逆大计？胡年啊胡年啊，你是太天真了。你知不知道他在狱中发誓和蜥蜴同生共死？只要太平王放过我妹妹，胡年愿意承担所有的罪名。谋逆可是死罪，你愿意用你自己的性命来换取你妹妹的性命吗？我愿意。为什么？因为我是他姐姐。好了好了好了，小心点，不可能，不可能，是我不好。我的原配王妃去世之后，我已经一个人生活五年了。我要你的妹妹，什么都不用说，我不想你在这种心情下做出你将来后悔的决定。这个是我母亲留给我